锵锵三人行，马博士，今天咱们这个评论员啊，杜平老师来是有用意的。嗯，哎，因为他要跟我们谈谈今天这个话题啊。嗯，最近我看到一个新闻标题，说是什么中国成为人才大国。嗯，我说是吗？原来啊，这下边新闻说的是啊，我们出来了一个什么纲要？嗯，就国家什么中长期人才规划什么。发展纲要 是，也不知道为什么呢，我一下就想起这个杜平了，因为我是人才嘛。你当然是人才了，当然不是人才，凤凰圈人才。哎，凤凰就是个吸引人才的地方，对吧？吸引来之后再回他们。那刚才文涛你说的人才大国，其实是我看到那些新闻，就是说未来啊，他的目标是用10年的时间，希望到2020年。定下一个指标，对，中国从一个人口大国变成一个人才强国，然后呢就提供了很多的方法嘛，对，其实主要是两大类的方法嘛，嗯，一个就是本土培养啊，让人家各尽其才啊，这样用，另外一个就是从外来的吞并过来，招收回来，特别留学生那一块哈，主要是两个方法前进。我跟你讲啊，马博士，你先甭说这个吞并过来的，你就说这个本土培养的，对，都跑到人家那儿去了。现在是2008年，有个美国科学杂志拿我们开玩笑，美国人说你们那北大清华呀，就是美国博士的培训基地。可是啊，很遗憾呢，我就说呀，有具体的数字啊，我跟你讲啊，我过去都没想到，北大清华是内地最著名的了吧，能进世界百强的俩大学，也是最早获得教育部建设世界一流大学拨款各18亿的这个大学啊。但是从1985年以来，清华高科技专业的毕业生80%去了美国，北大的这个比例是76%。但是呢，我意外的在另一个新闻里倒发现，北大是个什么呢，在这个中国富豪榜当中，北大的造富能力第一，超强，有63个超级富豪都北大出来的，光2009年就出了30多个，说总资产什么1300多个亿，是说北大你看造富翁，对，世界纪录。至于说这个高科技专业的这个76%跑人家那儿去了，是，对，我是认为就是说关于人才的问题，首先是把这个人当成人。嗯，因为什么问题呢，就实际上是管理，就是涉及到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怎么样管理人口的问题。过去我们中国就是对人口政策极端有都好几个极端，一个呢就是说当时人口少的时候说人口多好好办事，对，毛泽东当时提出来的，后来人口多了以后呢又说人口是个负担，所以我们经常讲的听到一个什么样的问题，就比较是逻辑上比较混乱的，就是说有些官员经常讲，哎呀，我们中国不容易啊，我们需要养活世界上1/4的人口啊，这个提法实际上是不对的，是他把人口呢，他把这个人口作为一个负担，就好像只是来吃饭的，就是但谁养活了谁呢，市场人民养活了自己，而且是养活了官员，所以这种提法是不对的。我认为呢就是说人口，你首先我刚才回到原来的地方，就是必须把人当成人，把它做一个财富来看，实际上就是说你当然通过很多途径把人变成一个人才，这是最重要的，但是教育途径啊其他什么途径都有，但是很重要的一个就是社会的流动性。所谓社会的流动性就是什么呢，就是说当时我们讲人才的时候实际上是就是好像是高端人才，其实不是这样，搞科技的是人才，但是当小学老师当幼儿园老师他们也是人才，因为高科技的人才他不能够培养这些儿童，所以人才的层次要不断的要给他一个很宽泛的概念。可是杜老师根据我看他现在的规划纲要哈，其实是蛮有针对性的，对，因为假如我们说把人当人哈，基本上可以有三个层次去看，第一个就是人口问题，对，那的确是把人口从某个角度来看成为一个负担，第二个呢是人力问题，人力资源嘛，human resources， 对，那这是包括劳动阶层的、基层的哈，怎么安排农民啊、劳工啊等等，人力资源的规划。对，那现在这个人才资源很针对 professional， 对，专业的，对，他就很清楚定明那个定义，就是说有基本的专业的知识，有对社会有贡献的才是人才，对，所以很针对性的这一块。我倒是觉得除了这三块呢，其实中国这样国情啊，还需要另外一块奴才资源规划。我不是开玩笑啊，因为如众所周知的理由哈，对，我们在很多方面哈，因为兼容并存嘛，有人才也有奴才嘛，
奴才也是人啊，就像杜老师说，把人当人哈，我们总不能叫你是奴才要回家，不行嘛，总要照顾他嘛。是。可是怎么样有一个奴才规划纲要，把奴才的权利，把奴才的能做的坏事，把它限制下来，不准他做坏事。我觉得那个对中国来说蛮需要的。对。对。但是呢，你说这个奴才啊，事实上咱们现在是很多时候就是让奴才管人才嘛，对吗？但是这个事儿怎么说，我觉得且不说咱培养的人才怎么样啊，我觉得你要回答一个问题，为什么都跑美国去了？是，我觉得这个你说的是对。咱们可以看看一组数字啊，咱们给大家看，我说话都是有根有据的。这个我不看这些数字我都不知道，截至2008年中国留学人员总数大约139万，归回来的只有39万，总比例只有28%，这个在新兴发展中国家是最低的。而且有什么趋势呢？你看学历越高，专业越热门，回归比例越低。你再看下边，其实印度也有这个问题，但是咱们甚至比印度还严重，就是47%，你看外国出生的博士选择留在美国，其中最急需的科学和工程领域当中，中国的博士生啊滞留率达到87%，台湾是57%，韩国是39%，印度就算最严重了，82%，咱们还87%。印度人都不忧心忧愤，印度人说呀，说我们这个学生啊，这个牛啊，牛是印度的，吃的印度的草，挤奶的是美国人。哎，我但是咱美国人咱没有，但是我就说杜老师，为什么我要相信你聊这个？他是新加坡的，在新加坡待了十几年，对吗？所以中国老在说什么哪个明星啊，什么加入什么新加坡呀？可是我觉得你从另一个角度讲，人家为什么要去新加坡？对，你的问题问的很非常关键的问题，就是其实中国培养了很多很多的人才，包括您刚才提到那北大清华这样的人才，但是他们这人才不够，这是第一步，就是你把他人变成人才，这是第一步。第二个还要让他们有机会创造财富，但是现在就关键是他们在国内没有这个机会创造财富，也不能给自己带来财富的以后呢，就等于跑到国外去了。那么现在后来出现了不是回归潮嘛，叫海归嘛，实际上海归相当一部分他并没有回到中国，而是在亚洲，就是中国周边地区在游，在游转，那么新加坡、香港像这地方他都是叫观望，看看中国他们回去的那一批人会怎么样，然后他再决定是不是要最终回去。所以呢，现在目前的最大的问题呢，不只是培养人才的问题，还是要让这些人才。你觉得新加坡有什么独到之秘啊？我觉得就是说，他给提供了很好的机会，就是说你把你作为人才的引进的时候呢，他能够给你提供的机会，让你自己实现自己，这是最起码的要求。那么在美国留在美国的人，也是因为他有这样的机会才留在那儿。如果没有机会，我是人才，但是你会觉得很郁闷嘛？对不对？就没有像刚我们说的那些数字那种情况，令我想到台湾，里面也提到台湾嘛，我在台湾读书的，台湾大学以前一直都有一句口号嘛，就说来来来来台大，去去去去美国，一样嘛，都去美国，来读完台大之后去美国留学博士，那留下来。可是假如把时间点拉长的话，你觉得不一定需要那么担心了，因为他们在美国打混，有些混得好，有些混得没有那么好，总有一天只要你本土这边有机会有平台了，他们回来，而且不仅每个人回来，还带着当地的我们觉得比较好的、比较开放、比较先进的一些想法制度回来，投入你的当地的社会。我觉得你放远来看呢，倒是不用太担心，而且这个人才计划是用10年来做单位的嘛，你算一下，每一年中国的大学毕业生有700万，就算这个数字不往上增加，10年后就7000万。对，他的目标是说到2020年培养什么1.4亿的人才，光是这些的小孩啊，10年之后有7000万的大学生已经充当了一半呢，哈，中国就是大嘛，我觉得倒是不用担心，倒是说就数量来说不用担心，我觉得什么留在那边呢，应该也不是大的问题啊。我觉得还有一个值得担心的，你听的就说几千万大学生，大学生就等于是人才嘛，我觉得人才啊还是很特殊的。过去讲啊，这个我劝天公冲斗擞啊，不拘一格降人才。我在中国很多地方，我的感受啊是不拘一格毁人才啊。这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就是当我们在说这什么博士生什么什么什么时候，你是假定啊他们是人才，其实照我的标准呢不一定。
我觉得在我概念当中的这个人才或者才华，哪个单位可能都有这样的人，甭管他是什么学历，这个人呢，我跟你说，有的在中国有的公司啊，实际是少数的人才在干的活，在维持着大多数人的无所事事嘛。所以你看啊，在我经常听我内地的一些公司的朋友发牢骚，对公司的管理层发牢骚，我要是仅听他们的一面之词，我判断有不少管理者呀，人格扭曲，有人格扭曲的问题，你知道吗？就是说坏人当道，这怎么讲呢？嫉贤独能且不用说，你知道他有一种管理者呀，他的目的啊是证明你们都是蠢货，只有我一个人聪明，你知道吗？哎，这我就不由得就想起我自己亲身的经验，我就说，要不我拍马屁，我就说我们这个老板，这个刘长乐先生。哎，要需要这吗？我跟你对对，真的，我觉得啊，我挺怀念当年，我挺怀念当年，就是他呀，就是凤凰初创的时候，他直接管理我们的那个时候，我觉得他这个人呢，有一点就是说啊，他让你有机会，证明你是聪明的，你知道吗？有两种管理者，一种管理者就是说你们都是错的，你们都不灵，全听我的，只有我最牛，你看，啊，这个拿出证据来，我对吧？但是他当年不是这样啊，是说。你有一什么主意，这主意都未必成功，你知道吗？但是他愿意让你去做做，你去做做，最后你自己经历了一番挣扎做成了，哦，你觉得他给我一个这个环境，让我证明我自己是聪明，而且这种后果效果也是能够效果用在公司嘛，能够令公司更壮大更有好处哈，不仅是为你高兴而已嘛，因为纯粹这样做让你高兴，他就当义工算了，刘老板当义工也对，虽然你高兴了他也更高兴，所以我跟你讲互动才就是说我当然也不算什么人才了，我就废柴吧，但是废柴也能发光发热啊，我就是说我就发现我自己当年的这个一路转换职业的经历哈，可以你从中感觉到很多中国所谓人才的这个问题啊，不要老讲那些政策，这都是具体单位里的这个事情。你比如说，我记得啊，我再举个例子，我还碰见过一个刘长乐之前的老板，那个时候我在内地一家电台工作嘛，那么他是唯一一个请我的这个民营的这个老板吧，叫孙冕，就是现在新周刊的这个。社长叫孙冕，我就觉得啊，你比如说他当年我们叫炒更，他就是我本身有电台的工作，他拉我去做编辑部的主任，哎呦，那个推心置腹啊，就跟我讲，他说我们潮州人是吧，我爸爸从小就跟我说要办报纸，他说我的理想啊就是办报纸，那个时候就跟我讲，然后到后来呢，我又把这个新就是也在电台工作的封新城也拉去，你知道那个时候啊，他就想把我们两个拉到新周刊，把我们两个拉过去谈什么条件，我现在可以公开，就是每人一套房子，每人一辆车，你想当时我们在电台一个月挣2000块钱，就是他就为了想得到你们这两个人，就这么样的跟我们在谈，当然到后来我就去了凤凰，最后封新城留在那里，然后封新城独当一面之后，现在人家这个孙冕这老爷子散仙就把这事儿啊全都交给这个封新城做主编，自己整天游山玩水了，就像变成这，我就觉得从这些人物身上啊，我就能感觉到，对你这个他讲的这个提法我非常赞同，他就是说你一人才只是到他创造这个价值，他的价值体现出来以后才是真正的人才，就是说刚开始的时候他来凤凰之前，比如说在来其他公司之前，他是纸上的人才啊，一张文纸他是人才，但真正的让他成为人才的机会的是这样一个公司，事实上在更广大的来讲的话，中国也是这种情况，很多很多的大学生毕业以后，事实上他有潜在的潜质成为一个人才，但是没有机会跑到国外或者跑到其他地方去，以后成了个人才，然后中国才发现哦，那么多人才流失掉了，事实上他留在国内给他一个机会，他也是照样成为一个很好的人才，就是有机会，所以我先说回新周刊啊，我是1000%来同意文涛所说的，我一定也要这样子，因为他的确懂得用人才，因为我也在新周刊写专栏哈，所以从这一点来说今天给新周刊做广告吗？那话说回来，这个人才的问题啊，我觉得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我们不要看中文这个词，因为中文的人才啊有一些广义的，就像文涛说，哎，不
一定是什么、什么生什么生什么博士生什么生是人才，甚至你书没读好，可是你有你的本领，有机会发挥也是人才，对不对？那是中国人的人才两个字的概念、嗯。可是真的在很多国家都有这种政策，英文就是用 professional， 嗯，就是用专业，专业，它是针对你拿了什么文凭，你工作那一个领域是专业领域，它来规范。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让你的专业的知识能够透过专业的方法来发挥，那这一块坦白讲中国就要建立起来了、嗯、我们其实从英文来看呢更能够聚焦啊，把焦点明确了、嗯、我们让专业人士能够用专业的方法，而不是其他非专业什么外行管内行的方法来做好你的事情。你知道就是你说的太对，这问题在于啊，我们这个国家的发展阶段呢、嗯、还是一个不专业的地方、嗯、很多别，我跟你说，我给你举个例子来说啊，现在中国你知道吗，已经是世界上最大的移民国，3900多万华人散居世界各地、嗯、已经三轮了。他们说第一轮是上个世纪70年代的时候、嗯、那个时候主要是底层劳工偷渡客往外流、嗯、第二个呢是上世纪90年代的时候，那个时候叫洋插队、嗯、对吧、嗯、现在这一轮近10年来啊出去的可都是什么呢，新富阶层、嗯嗯嗯，知识分子，他们就说是中国的社会精英中间阶层在流失。为什么都去？为什么都去？有一个温州富豪就讲、嗯嗯、他说我腻歪在中国了、嗯、整个的这种生活，我不是在干我的专业，我是在陪人喝酒、嗯、这种还有整天个应酬啊，就是这些个搞关系，他说我挣够钱了、嗯、我可以摆脱这个网，我不要让我孩子再过这个生活、嗯、你有没有想到，就在中国很多你干这个专业的事儿，哎，我就说我还讲我自己的这个例子，比如说当年啊，我要离开我的那个单位，对吧？我单位领导也很好，就是所以说他非常想留住你，他留住你的办法是什么呢？就给你升官，给你升官。本来我是个主持人，他给你升官。但是有一幕啊，我记得很清楚，几个领导给我开会，说啊，你看我们想留住你，对吧？我们可以给你升官，大概当什么类似什么总监助理之类的，还是反正一个什么官。他但是有这个问题，你呀、啊、现在跟你的这个女朋友啊，就我当年有个女朋友在同居，对吗？他说你看你现在这个作风不好，未婚同居，说你这个生活作风，对吧？我们怎么提拔你呢？你啊，你们赶快结婚，你结婚我们给你提拔，你就留。我跟你说当时就说的我啊，这几个大人不是这几个领导说的我脸发烧，我脸红。可是我这个脸红的同时啊，我心里就有一个强烈的声音，就这地儿没法待了。所以你说这事儿算不算缺点，咱上街有争议，但就算是缺点，那么也就是说我当时就想，你容不得我这个缺点，你就是容不得我呀。对，这就是摧残人才嘛，本来是个人才，然后就是找一些其他的理由把你变成不是人才。你照西方的概念来说、嗯、你不是侵犯人权吗？对，是，对吗？结果现在他自己跟人家同居，你回去看看，现在全国到处都同居了。我那事儿也不算什么事儿了。不，你当了官以后同居就没事了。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同居同居。哎，马博士，没有，我们都在说人才嘛，哈，其实把他问题弄到最简单，就像李鸿章说过一个事情嘛，他说做官啊，最重要是两个字，用人。OK， 你懂得把什么人放在什么地方。而以前我在节目也讲过一个话哈，那个话很多网民都说，哎，讲得真对，也不是我的原话，是说蒋经国跟李登辉的差别在哪里？蒋经国就是把人才当奴才来用，那李登辉就是把奴才当人才来用，你就知道这个社会啊一直往下走哈，这样。可是说回来，只要是人才像文涛嘛，他自己有选择嘛。有时候跟你讲一句话哈，废柴也有选择。废柴，我是废柴。人家讲一句话，你诶觉得这个地方不能待了，你心中有你的想法。就像我当年啊，在香港90年代有移民潮，80年代有，90年代也有，我也曾经考虑移民新加坡，像杜平先生的哈，我当时的感觉哈，我不管是人才还是废材哈，我的感觉很简单。我当时的考虑令我最有动机移民新加坡呢，就是因为我爱吃海南鸡饭。听说那个新加坡海南鸡饭很好吃，对，可是让我后来红灯区呢也是吗？那后来让我
取消打消这个主义呢，也是很简单的理由。我听一些移民新加坡的朋友说了，在新加坡啊，不准看漫画。因为我们在香港长大，从小看那种暴力漫画啊，功夫漫画、武打漫画、黑社会漫画啊，听说新加坡是不准看的。传说。哎，不，这是真的。我朋友住在那边，然后呢，我们老同学住在那边，我们那个把漫画寄过去给他，永远收不到的。哦，有政治内容吧？啊，不是啊，漫画嘛，就是功夫嘛，黑社会嘛。还说新加坡也是管理比较，听说比较严。比较对，某一方面管理比较严，但是对人才的管理相当自由。比如说你移民到新加坡去以后，就是实际上跟香港是一样的，就是说你做什么事情，只要你把8小时的工作做完了以后，你跟谁同居都没关系，是非常自由，非常自由。另外还有一个呢，就是香港比香港还好的，就是说让你安居乐业的感觉。你比如讲，就是说你夫妻两个去或者带孩子，然后你可以把你的父母可以接过去，可以长期跟你在一起。但香港在这方面就卡得比较严一点，所以呢，就他让的就是说你可以长期在这待下去，然后感到整个家庭在一起，然后就有长期的感觉这方面。然后呢，还有一个就是跟其他比较发达的社会是一样的，是自由的流动，人才自用。就像文涛讲的，他有，事实上中国现在进步多了哈，因为他从内敛流动到这个凤凰，所以他这个人才就没有被埋掉。我听你刚才说啊，我就想起一个，他们给我找一封信啊，曾经有一个新闻，就是耶鲁大学毕业的那个有个人叫张磊，给耶鲁大学捐了888万美元嘛。对，当时有国内网友批评他嘛，有一对夫妻也在耶鲁拿的博士，他们就读到这个新闻，说我们心里很复杂，说老实说，如果我们有能力，也许会给国内捐款，但是我们完全能理解这个张磊，他为什么？他说20多年前我们俩结婚，他说妻子在北京是个黑户口，他说我们不愿意两地分居，索性就黑了，代价是没有工作，有的时候还为临时户口操心，后来决定出国，俩人一起学英语考托福，1993年正处于弹尽粮绝，我的老婆接到耶鲁寄来的一个厚厚的信封。